男人在回家时突然发现门被动过，于是他立刻掀开脚垫，里面的钥匙赫然不见了。他立刻掉头，悄悄从窗户进去，然后拿出怀里的手枪，一边观察周围，一边用手捂住上膛。在屋里的桌上，他看到了钥匙。此时卫生间突然传来声音，他小心翼翼地靠近，并举起手枪。在女人打开房门的瞬间，刘欣杰收起了手枪，因为透过玻璃，他看到对方正是女友顾叶佳。你为什么进来？一点点声音都没有。我看见我门口被动过，我从窗户翻进来。你怎么发现的？我把小木片已经放好了呀。看你忘了把钥匙放回原处。顾叶佳不仅为他仔细收拾屋子，还贴心的做了饭菜。可面对如此好的女友，刘欣杰却不能承诺什么，甚至不敢直接表达心意，因为他是我党隐藏在第8局高层的卧底，代号031，一腔热血早已交给了信，不想辜负这么好的女孩。吃饭期间，顾叶佳问出了一个疑惑：你有一个盒子，里面全是信。一个棕色的木盒子吧？都是写给你的，可是你一封都没拆开过。是这样，我每隔几天会给自己写一封信，从邮戳和信到的时间，我可以发现有没有人在偷看我的信。闻听此言，顾叶佳突然意识到自己的信好像被偷看了，因为就在最近，他的好朋友抱怨说他回信太慢，可他回信的速度明明和之前是一样的。不一定。这样吧，找个时间，你把他们的信封给我看看。我今天正好带了。而刘欣杰拿到手里后，赫然发现信封的确曾被拆开过，并且根据封口手法，他判断这就是第8局干的。一股危机油然而生，因为顾叶佳没有丝毫问题，第8局查他很可能就是查自己，哪怕不是。现在第8局首要任务是查水手，不会浪费在这些事情上，所以要么是查自己，要么就是查水手。为了查出原因，他以顾叶佳的名义再次发出信件。等第2天上班时，他又命手下检查总务处所有的公函，在发现都有被拆过的痕迹后，他确认一定是李波涵在调查自己，而总务处的众人也认为是行动处所为。肯定是行动处那帮地痞干的，平时他们就不把别人放在眼里。你刚才说他们把信件带回去里处理在哪？我知道，在那儿有一个房间，是他们专门处理信件的。为了给李波涵上眼药，刘欣杰让手下们穿戴防毒面具，然后拉响警报。一时间，8局所有人都纷纷向外跑去。刘欣杰则趁机撬开了大埔的房门，因为这些天大埔一直在神神秘秘搞什么东西，而且很明显是局长的安排。等打开门后，他赫然发现了一台电报机，并且和庄云清办公室的一模一样。虽然猜不到谭中树的最终目的，但却能提前做出安排。紧接着，他又带着手下来到2楼，正在处理信件的李波涵手下因来不及撤退被抓了个正着。报告局长，我们已经检查整个大楼了，没发现起火。谁发的警报？问你呢，谁发的警报？怎么回事？发了个警报。为什么？发奸细啊！李波涵手下2个人查我信。混闹！都回去工作吧。是。关闭禁闭。是。那我就。